1米68，48公斤，结婚10年的魔都4口之家，周末一天吃点啥？年轻人要多享受，不要每天多想着工作，这样子活得久一点。上午仔仔补课，我和惠斯带猫猫一起去看了个电影。看完电影就近吃了个日料快餐，想不到味道出乎意料的好。鳗鱼饭的鳗鱼很肥美，酱汁浓郁，米饭软糯，萌萌吃的赞不绝口。寿司也是超出预期，牡丹虾又鲜又甜，三文鱼腩肥而不腻，芝士烤帝王蟹腿里面加了美乃滋，奶香四溢。海胆鱼子酱也非常新鲜，口感有种朴实无华的浓郁。不过我觉得最好吃的2罐还是这个鱼子酱鹅肝和牛肉海胆寿司，虽然看起来都是有点肥腻的食材，但实际上搭配的却刚刚好。难怪有这么一句名言，世界上最好吃的东西就是胆固醇。这家还有一道让我非常惊艳的炸土豆球，最外面一层是微微炙烧过的脆皮，搭配浓郁的照烧酱和美乃滋，上面还有 Q 弹但毫不腥气的鱼子。吃到里面芯子会发现还有一个流心蛋黄混在一起，一口下去，我的天！而且这家蜜汁烤鸡翅也很好吃，酱汁很入味，搭配白芝麻微微的香气。我们最后吃了2盘，但是我们最后点的泡菜锅就比较普通了。不过这家人均才100-200，真的是性价比上天。吃完饭回家，惠斯喊我一起下楼运动，趁小朋友不在家，下去玩一玩。之前打了次板式网球之后，又尝试了匹克球。匹克球对于场地没有特殊要求，感觉更好玩，很适合在小区里玩。打完惠斯又陪我骑了会儿自平衡车。自从仔仔把那个手握杆降低了之后，我简直不知道怎么滑。周六阿姨都是休息的，晚上我们就带宝宝一起去吃了一家宁波菜，餐厅是永府的平价版，你别说，味道还真的不错。冷菜里温州鱼饼、带鱼、水准都很在线，不过最好吃的是这个黑松露小宁卷，又香又脆，馅料丰富，口感很鲜。热炒里面高蟹胗带有点乏善可陈，很一般，但是油浸海瓜子炒得很不错，前置处理弄得也很干净，每只都很肥美，又嫩又入味，属于越吃越上头的那种。火焰花雕鸡仪式感十足，掀锅才发现里面还炖了一只酥烂的小蹄膀，非常入味诱人，一戳就脱骨。咸香的酱汁里还闻得到一股刚刚火炙过的烟火气。招牌的鲍鱼捞饭虽然分量很迷你，但是架不住味道实在是贼啊！米饭真的是微硬的那种，但是这种质感的米饭泡在鲍汁里捞一口，那真的是刚刚好。小鲍鱼的口感也很肥厚 Q 弹。不过全场最佳我一定要送给这道泡椒蒸三鲜，它里面的这个泡椒特别香辣入味，用的是白鲳、带鱼、水蝉3种鱼一起蒸，里面最好吃的就是这个水蝉，肉质几乎像雪花一样细嫩，而且几乎没什么刺，配上这个香辣入味的泡椒和烧汁，我真的现在一边说一边在分泌口水。最后的甜点来一碗招牌的宁波汤圆收尾，皮很软糯，黑芝麻很香。好啦，今天的 vlog 就用好状态收尾啦，祝大家生活甜蜜幸福发大财。